枯干已为纸，沥血已书辞。永渊从前便觉得帝君之位是枷锁，努力摆脱，但仍无可奈何。做了帝尊，身上的责任更深，想必至死都无法卸下吧。这些年我可不是白混的，偷袭失败了吧？哎，这只怎么那么像你在凡间在我脸上画乌龟的那只毛笔？你怎么……哎！你这小人总是暗算我。那是因为你总爱蹲人墙头。不就是一支普通的毛笔吗？还怕我偷了不成？若你心情不佳的话，那这支毛笔就会和陈花簪一样，落得个灰飞烟灭的下场，怎么办？小人就是爱记仇。彼此彼此。其实，当我看到柳维阳至死都不愿从错误中醒过来的时候，我反而庆幸我已经放下了。在你还是唐州，为了我忤逆师门的那一刻，我就已经原谅你了。你原谅的是凡人唐州，不是帝君应渊。唉，你现在可是天界的老大，我怎么敢不原谅帝尊呢？方才你为了救人都呕心沥血了，我可不敢再气你了。万一你有什么好歹的话，这个罪责我可担不起。但我倒是希望你生气，怨我，那至少可以说明你还没有把我放下。天色不早了，为了你的心血，早点休息。我溜了，帝尊。我就知道你会回头。你墨汁溅到自己嘴上都不知道，这么多年还是没长进。来，我帮你擦擦。这就建好了，这也太容易了吧！我只是以楚墨的心生之力，将天域的碎片拼凑好。眼前这些，是吸收九重天的仙力。随着时间的累积，天域的几处根基才能由虚化实，根基它才能稳固。原来如此，等它建好以后，估计要千百年了。不知道那个时候，我还能不能看见？虽然我之后也会离开九重天，不过等到瑶池建好了，我再带你故地重游，可好？那个时候还不知道会怎么样呢。到时候再说吧。哎，那边怎么有火光啊？走，去看看。
没想到这凡人的天灯，竟然都飞上了天凡交接处了。你看，每个人在天灯上都许了这么多的愿望。要不要帮这些凡人实现一些愿望呢？你挑一些。好呀，那我看看。挑好了吗？一个都没有挑到。你一向洒脱，也会叹气。我突然想到，陶姐姐对桓清是至真至诚，可桓清却让她成为了柳维阳的枕边人。他们3个人的情感纠葛，放在红尘路当中，是浓墨重彩的一笔。看书之人会觉得精彩，可是戏中人却是痛彻心扉。你再看这些凡人写的心愿，男子大多都写的是金榜题名、官运亨通，而女子写的都是愿得一人心、恩爱不移、儿女安康。或许真的很难吧。真正安稳一生的人，一生幸福圆满，无需写天灯，许愿望。别胡思乱想了，你就想，要是哪天紫菱做错了什么事情，琳琅会如何？估计会卸了他的龟壳，砍了他的龟脚熬汤。燕丹，总有人不会被辜负。情之所至，生之所当。都怪时光风逝，红尘沙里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寄，只怕眼角泪滴。那你就先帮我实现那2个愿望吧。是不是帮凡人实现愿望特别有成就感？哎，凡人的愿望由你这个神仙来实现，那我们的愿望谁能帮我们实现呢？神仙的愿望当然要靠自己去实现了。不过燕丹，我的愿望只有你能实现。就往赴于朝朝夕夕。他对我是真心的，不是利用我。断情线，我的寝殿都敢擅闯，这胆子越发大了。思璇、青云、思慕，9重天最为重要的人身边，你都安插了自己的人。天机阁、妙法阁这等机要仙阁，也全权在你掌握之中。论大胆，我可比不过你。
来，想必你已猜到了我所谋之事，不怕死吗？一起犯了情戒，何惧之有？好，既然如此，我便为了你改变这天规，重定6界秩序。既然选择犯错，不如将错犯得大一点。情海滔天，浩浩无涯，万劫不复，此心不渝。世间经年，唯有你倾心待我。第一次你死，亦因野心无悔。这一次，我后悔了。小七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为你报仇。3界内外，金蝉为尊，铁城金光，五纳万灵，破！总有一天，我会杀光你们所有人。这天界还是我们的。桓钦虽被万魔之眼反噬，但待他恢复仙力后，必会卷土重来。此人奸诈，还请帝尊尽快定夺，务必斩草除根。地仙仙力孱弱，就算找到桓钦，也未必是他的对手。应元君，请准许老夫带天兵下界搜寻，不找到此人，老夫誓不归天。元帅莫急，3界如此大，并且桓钦会变脸，找他比大海捞针还要难。我在想，不如我们设一个局，让他主动来找我们。设局不难，只是如今桓钦修为深不可测，世人难望其项背。除非4帝君联手一战，尚才有些胜算。可惜现下情势对我们着实不利啊。帝尊仙灵大伤，仙力已毁，而且地址也已经消失了，还不如冒险带伤结阵，找到3大神器之后，方可重塑仙灵。不如我们来一个双管齐下。帝尊有好生之德，没有对你们处以极刑，望你们下了天界，无论是被贬去夜望川当差，还是被罚去凡界为人为妖，都能铭记帝尊恩德，痛改前非，一心向善。如今九重天都传遍了，5日后，帝尊欲施法收复3神器，以此对抗桓钦。你一直跟在帝尊身边，此事可是真的？千真万确。如今桓钦没了万魔之力，已是困兽之斗，帝尊便赏他几日喘息。待帝尊重修出仙灵之日，便是桓钦的死期。
司母，你被还清相救并非偶然。虽然你失了仙灵，但我稳住了你的灵力。既然你的身份已经暴露，日后你就不用再藏着掖着了。待我重夺天地之位，我会为三义屋洗去罪祖之名。你让陆景给司慕下咒的时候多加了一份密音，如果他能够想明白，放下仇恨，便能重获自由。可若是他仍然执迷不悟，帮助还清作恶的话，你对他也算是仁至义尽了。三义乌一族是否灭族，是生是死，皆看你的选择。帝尊，不必再为我耗费仙力了。如今我已不是天帝，你还唤我帝尊吗？您是我跟随的明主，无论何种境遇，您都是我的帝尊。帝尊能成功救出我，是银渊授意。他们布下一局，我正是那个引您上钩的诱饵。我早就知道了。应渊与我相识万年，必是料定了我会入局。说吧。5日后，应渊将收复3大神器，重修仙灵。他们找不到我，又知道我不可能眼睁睁地让他恢复仙灵，所以用此方法引我出来。此番大战对他们是生机，更是转机。只要我能成功阻止，他和九岐便再不是我的对手。帝尊此行一定千难万险，切莫掉以轻心。好，你安心养伤便好。帝尊，我累了，想睡一会儿。好。尽息咒。月瑶仙君说，神器属灵，一旦认主后便很难更改。若是要结阵，使其重新认主，凝聚仙灵，需要以性命为赌。解此阵法，中途仙力会尽散，施法者十分脆弱，一击必死。与神器缔结盟约后，仙灵才能够重塑。现如今，你的修为大损，3神器同时进入体内，恐怕神力会让你难以负荷。所以到时候，我与你一同入阵，帮你分担一半的痛苦和风险。还有我，虽然我的灵力不及你们，可我也不能袖手旁观。在你们结阵的时候，我用汉淡真气稳住你们的气息。不会让还清进你们身，伤你们分毫的。你们2人就不用管了，此乃天界之事，我作为帝尊，
我应该自己去解决。行了吧？你别以为大家都叫你帝尊，你就有多么了不起了。别忘了，现如今仙灵可不在你身上，而一眼却在我身上。这时候的我法力比你强得多。不管到什么时候，你在我心里永远都是唐周。你下凡历难这一遭，自己经受了多少痛苦，我又救了你多少次，你还记得吧？现如今大难临头了，却不需要我的帮忙了。于墨说的是，在我们面前就别再摆你帝尊的架子了。事关苍生，那我就不拒绝了。于墨，待所有的事情结束之后，我再和你比个高下。好，一言为定。还有我们是行侠仗义、日行一善小分队，谁都不许掉队啊！禀帝尊，天心台传来消息，晋西州已起，天罚落了。是谁？司慕。现如今，桓清已经上了钩，看来我要回到山境，准备起来了。我跟你一起回去。野兰山是我在凡界的家，大战前的几天，我想回去陪陪他们。走吧。颜丹，帝尊不见了。帝尊与桓清一战之后，伤势十分严重，他怕大家担心，没有透露丝毫。这些日子，帝尊夜夜难以入眠。哎，这明天就要结阵了，万一出了什么岔子怎么办呢？再继续分头找。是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这里逍遥自在？陆景都快急死了，你知道吗？颜丹，做梦真好，你又出现了。怎么喝成这样？也好，既然你在梦里，那我问你的话，你都要如实回答。这片莲池你是什么时候建的？你曾经骗我说屋外开满了莲花，现在谎言成真了，你高兴吗？我当时骗你，是想劝你继续活下去，谁知道眼瞎了还这么难伺候。三弟啊，是我此生最快乐的时光。
其实燕丹，我早猜出是你了。你早就猜出来是我，那你那个时候，我已经是将死之人了。与你相认又如何？我怕自己，更害怕你会泥足深陷。别再喝了。喝了酒，你才会出现。燕丹，仙魔大战，该死的人是我。若不是我视察3位帝君和北冥仙君，他们就不会死。是我害死了他们，还有你。若你不是为了救我，你会一直快活自在，无忧无虑。你知道你这个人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吗？你总是愿意把责任揽在自己的身上。这不是你的错，你不要再钻牛角尖了，好不好？不是的，从一开始就是我的错。当所有人都告诉我，是直西万幸救了我，但我一直很想告诉你，我知道是你，因为帝尊的告诫，我真的很害怕，因为我害怕失去你。你明知道你会很伤心、很痛苦，但是我还是故意瞒着你。还有，看着你心灰意冷地跳下了无桥，燕丹，是我错了，是我对不起你。那你为何要亲手把我们的回忆全部抹掉？你带着回忆，太痛苦了，你一直无法渡过忘川，所以只有重新开始，哪怕是忘了我。那些痛苦，留给我就好。这是你留下的如愿酒。睡不着的时候，我就会喝一杯。可惜，美梦再好，我终究还是失去了你。